这还就直接是穿过了。对，而且我相信在这个李梦他的这个助攻的贡献上，威胁实在是太大。自己来，好球，好球，绝对的个人能力啊。对，注意，是的，严格的饮食，漂亮。就直接是穿过了。对，而且我相信在这个李梦他的这个助攻的贡献上肯定还一个吗、好球。我们在这个今年的赛季当中也会发现世界的这个篮球变化的特点。哇，刚说完，双方开始对标三分了啊！好看，好看，开始下了三分雨。这是第五个三分球啊！今天潘雪梅外线火力全开。上一场比赛打新疆啊，15分一个篮板一次助攻，潘雪梅是防王丽丽。太难了。对，想想都累。对，而且他是防王丽丽的这一点呢，他是把所有的体力都贡献到防守上。没错。应该也是犯满离场了。对，是的，而且那场球他并没有得到多少分。对，应该我记得没记错就9分吧。内线是孙梦然、贾赛奇，还有肖彤。再来吗？哦，这个球投的有点牵强了。之后肯定会也遇到一个体能的小极点。对，目前潘雪梅三分球10投5中，得到的15分呢全是来自远投。这是个联防啊！哎呦呦呦呦，小心小心！后转身之后啊，往内线去探步的时候呢，这个弧度非常大。对，而且他这个肘脚，就是他那个非肘脚，他这个已经跌到了防守人的身后这个位置。是啊，好球！跨的那步就空间很大嘛。嗯。并且他其实在卡位的时候呢，就已经是把这个脚，就是他是跨步接球嘛。那跨步接球的话，你的中枢脚先落地，那么你另外一只脚，就要去为你下一步要去往哪方向走，提前去占据空间。对，放了一个24秒美丽。现在呢，表现出了这种疲劳感。是，虽然说，上海队的这个球员其实他们的这个技能、进攻技能手段很多，但是在这个防守轮这个球员轮换中，其实并没有像四川球队成员这么多，这个能轮换的这个阵容这么多，6-7个人打球或者7-8个人打球吧，是各个队的一个常态。对，只有内蒙和四川，可能再加上江苏吧，是，但江苏也不是太多人打球，他轮转的其实也并不是太多人，所以呢，你像现在这个赛季有很多04、03的队员上队，对，那么一些新人了，有徐娜现在在场上，丁康晨在场上，对，之前我们说顶替张志廷首发的梁立文也今天打的比较多，夹击，好球啊！上海队的这个防守也很凶。哎呦，这个球差点就，哎呦，还是
一个回场，进攻的方式、进攻的重点跟之前不一样了。像现在这个阵容的话呢，他出手点会更多。对，自己抢，好球。68-48，布置到了场上，这是要拉一拉韩旭的体能吗？对，还是要保证一个基本的状态的。自己来吗？注意时间，好球，刘帅的三分球。好球啊！他刚才那一出手，我就觉得他要有了，所以他就能投进。非常果断的一个出手，他也是有这个能力。嗯，转过来，漂亮，好球。那的确，这个阵容上的差距比较明显。嗯，自己打。刚才林清荣。也是一名也是一名年轻的球员。对，尤其是年轻球员，他们更渴望去展示自己。像这样的一个比较低级的失误，对，交给韩旭，自己打了，好轻松。还是我指的就是他举起来之后这下很轻松，但是他对抗还是说有一些难受吧。就是他的移动速度呢和他的这个真没招儿，就是这个呢，林哥这忽然一下冒上来打个35分钟，对，怎么呢？或者打满全场，嗯，那这个也受不了，受不了，真受不了。我们从保护运动员的角度啊，对，真的要合理的、科学的去使用。嗯，来了，断球之后啊，看看黄佳琪能不能得分。好球啊，这是他的特点，他以前在体力和精力确实。这场比赛结束了啊。